Hello，大家好，我是阿聪。今天的风有点大，去海边看看有没有什么惊喜啊？黄金贝，跟装头一样的都不好发现哦。哎，跑了！你看，还夹到了，就是太小。我还以为是小石头了，马上就过沙子了。说这些了，这个头也可以了。它跑得这么快的，想换个姿势了，它就跑。你看这个扇贝的嘴巴都张开了，人又闭回来了。好多扇贝啊！你看，哇！我一抓就抓3个，被打了好多扇贝上来，都夹在石头缝里面。又3个，这嘴巴还是张开的，这么多。哎呀，倒了啊！这里啊，这里。是小红，石头蟹，这种螃蟹的又很少的，平时没东西抓呢，也就抓它。好小的石头蟹啊！哎呀，怎么这么小也有卵呢？被打了一只上来，你看，哎，兰花蟹、虾，跳吧跳。今天风大浪大，潮水太急，不适合赶海，所以就捡了一点扇贝就回来了。现在梳理一下。扇贝当饭吃，很鲜。瑶柱就是扇贝里面圆圆的那个东西来了。好了，今天就分享到这里，谢谢大家，拜拜。我已经来到海边了，这2天刮台风，下来海边走走啊。蛤蜊、丁螺。哎呀，哇，这么小！兰花蟹。
这是赤脚红，这里有条鱼啊，把石头放起来，看看，哇，这浪！银骨鱼，有鱼啊，我死掉了，哎呦，哦，鲨鱼，哇，好久都没有见过这种鱼了，可能有1年了都有了，还挺新鲜的，又是石头蟹。给你们看一下哦，今天不抓了。喂，哦，这里你看，赤脚红来的，这个才是好东西嘛！你们看啊，梭子蟹，这啥来的啊？哎，你看，哎，这个是石头蟹来的。哦喂，打了这么多的东西上来啊，都是鲨鱼嘞，哇，还很新鲜啊！你看，银骨鱼、蛤蜊，哇，这么多鲨鱼群被打上来了，还有这么多丁螺、蛤蜊啊！想不到海底霸主也有今天哦。平时呢，要么一条都没见到，要么呢就是见到了一群，全部带走啊！今天这肉捡的有点大，大小通吃，蛤蜊也带走了，除了丁螺不要，其他都要。是这样，走吧。知道我今天不抓它们呢，特别的多了石头蟹。今天这肉捡的不少啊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阿聪。这次台风很小，对陆地的影响不大，但是海边还是有东西捡的，因为海边的风一般都会比陆地的大一点。找了好久也没找到大一点的货了，那就先到这里吧啊，我们下期再见，拜拜。已经有人在赶海了。哎呀，蛤蜊，还有丁螺。2个，快点过来！有吗？什么东西啊？螃蟹。螃蟹啊？小的，大的，小的，看到没有？啊，在这。这是蛤蜊就多。这里面又有了吗？有吗？大不大嘛？螃蟹啊！哎，我一说话它就缩进去了，看到没有？那是小腿。这新蟹来的。哇你，啊，你看，咦，隐隐约约看到了一点。它这里面拉住我的夹子，我好怕把它的腿给搞断了。
哎，出来出来出来！出来出来出来！咦，好久都没看到这么大的青蟹，跑过来看了。有那么大的啊！它夹住我了，我一吃哦，这个指甲断了。好大的青蟹，蟹王，你们是过来玩的吗？你是哪里的？我是本地的，很少人知道这个地方的哦。你们怎么过来的？哦，我都不知道他们是怎么找到这个地方的，因为我们这里很偏僻嘛。看到他抓那么辛苦，也没抓到螃蟹。我们在这里呢，就经常有的找啊，就把那一只螃蟹送给他了。现在天准备黑了，回家了，拜拜。大家好，我是阿聪，今天又出来挖蛤蜊了。我们这里的海岸线非常的长，如果你肯花时间的话，一天能收获不少哦。走吧，开张了，来了，哎，又有一个，这两种都不同一个品种的，看到没有？哎，我都感受到了，但是没看到它，因为太小了。来了，来了，哎呀，找对位置的话，很多的啊，又来，又来，都挖的差不多的时候再一起捡。等下一起捡啊！哇，这么久都没一个啊，一说就有了。如果没有的话，就要换地方了。来了，这么小啊，这里啊，这里，你们帮我看算了啊。蛤蜊的话，吃也是非常方便哦。把沙子吐干净了以后，随便你煮，也不用挑哪个部位能不能吃。所以我还是很喜欢吃蛤蜊的。这些地方是很多的，刚离潮水不远的地方。太小。一下，还有一些小的在里面。你看，这些都是小的。感觉被他们用机器挖了以后呢，蛤蜊不是那么多了。回来路上发现水滩这里搁浅了一群海金鱼哦，
哇，漂亮啊！正确来说，它是叫海木莲。再发现晚一点的话，就死掉了。它长得很饱满，身体厚厚的，一篮子的海金鱼啊！其实正确来说，我们这里是叫它红娘子的。你看它这皮肤红红的，眼睛大大的，典型的东方美女的模样啊，所以我们就叫它红娘子。走吧，太漂亮了，而且这种鱼呢很温顺的，真是可遇不可求啊！这种鱼，今天呢就把它放生了。之前我有吃过这种鱼的，长得太漂亮了，我打算以后都不抓了。好了，那今天就先到这里吧，我们下次再见了，拜拜。今天好多渔船在我们这里捕鱼哦，都是大渔船，可能从其他地方开过来的。蛤蜊，这些都还握在沙子里面，看到没有？再冲多两次的话，都全部冲上来了。兰花蟹，这上面都是生蚝来的，看到？一个个生蚝，太爽了！你看，看大不大？哇，大长腿的量哦！兰花蟹，给你们看清楚了，这只是公的，屁股尖尖的，就是公的哈。1、2、3、4，小的，随手一摸就有了。好多蛤蜊的，我们这里不是丁螺。哦，我还以为是毛蛤蜊呢，壳来的。这是什么螃蟹啊？一手把它按住了。哦，梭子蟹来的。这东西是不是属于用来套鱼的？瓶盖。我们这里的水是不是很干净啊？太漂亮了！哎呀，哇塞，吓我一跳！哦喂，好大的乌头鱼啊！哇哎呀呀呀！啊，对的，一只手都压不住它。好久都没见过这种鱼了。哇哇！你看我的手掌都包不住它。在这里看一下，哦，你看看清楚一点，我真的是很少有机会见过这种鱼的，可遇不可求啊！因为这种鱼它会跳跃的，会飞的，所以说想见一条不容易啊。哦，又是安康鱼啊，深海巨物，这种鱼很大的，嘴巴更大。哎呀，
我感觉这条死了很久了。听你们说这种鱼很好吃的，但是我们从来都不敢吃这种鱼，看着都害怕哦，长得这么丑。看一下这条大概有多重啊？啊，我猜最少15斤以上，不知道里面是不是因为有水啊，特别的重。哦，这里还有一根天线，好像天线宝宝一样的。哎，这里又是靓货。哇，看到这种螃蟹我就开心。哇，这个贝壳，只可惜只剩下一半了，要不然很漂亮的。今天是我岳父大营下厨，刚刚去洗澡，一出来这鱼都被做好了，看样子还挺不错的啊。3个螃蟹，一盆鱼，还有这个菠菜汤，简简单单又一餐。好了，现在准备吃饭了，那就分享到这里，谢谢大家，拜拜。你们看一下这里，密密麻麻，全部都是钉螺，哇，太壮观了吧！看一下，哈体啊，这些都死掉了，贝壳来的。因为这乡下没有人要这个东西，都没人捡的，时间长了都变成贝壳了，太浪费，太可惜了。你们那里卖多少钱一斤啊？这才叫真正的泛滥成灾。哇塞，看发财了，你看，哎呀，扇贝，这么小，好漂亮，这种扇贝。哇，还有密密麻麻的蛤蜊扇贝，哇，今天真的是发财嘞！新捡蛤蜊啊，哎，嘴巴刚刚缩进去，吐舌头，你看。每次刮西南风以后呢，惊喜特别多。够痛了，还掉了2个，捡都捡了半天，捡得我腰酸背痛的。
一大瓶。我先试一个啊，很鲜啊，但是我还是喜欢吃蛤蜊，这个弄得太麻烦了，所以说还是蛤蜊好一点。蛤蜊铺完沙子，焯一下水就可以吃了。好，现在准备吃饭就到这里，拜拜。我已经来到海边了，你看海天一色。哇，这么大的蛤蜊都死掉了，多可惜啊！喂螃蟹了哦。唉，你们说这个蛤蜊怎么会在沙子的表面？它被冲了，它就冲到表面来了。啊，没有冲的，它就在底下。你看看有没有啊？啊，你看是不是？它有一些它都是没有冲的话，都是在底下。又来一个了。哇，哎，很滑的。有鱼啊！嘿嘿，跑不了了啊！这是鲈鱼啊！哎，哎，你看，溜得太快了。哎，哼哼，这下跑不了了吧？这种鱼游得很快的，金骨鱼啊，它的背刺是有毒的，不要被它扎了。哎呀！哇塞，中了没有？哇，中了！这是鲷王啊！今天好多靓货。咦，这躲得还挺快的哦。哎，这个大。啊，这边。来。今天抓的太爽了，你看都是大货。噗，看一下我们乡下的大海，漂亮吧？非常干净的，就算没有收获，心情都是美好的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阿聪。那今天就到这里吧，谢谢大家，拜拜。